昨天中午，关晓彤的父亲关晓赠发博晒出关晓彤和鹿晗以及工作人员的合影，为两人的信息打 call。关爸爸配处理，左边是女儿关晓彤，右边是鹿晗，都笑得很灿烂。九张图里放了两张和鹿晗的单独合影。这次发博也令关晓彤和鹿晗分手的消息不攻自破。最近，鹿晗和关晓彤先少秀恩爱，关晓彤现身机场，网友发现没戴情侣戒指和手表，还传出取消定情戏甜蜜暴击发布会的消息。网上出现了一些传闻，鹿晗和关晓彤分手了。7月19日傍晚时分，关晓彤更新了 INS， 晒出了自拍照以及一次鹿晗送给关晓彤两人一起养的黑猫，配文黑猫问号脸，吃瓜群众怀疑是不是在用问号回应最近的分手传闻，还是关爸爸晒照更给力让分手传闻不攻自破，当事人好着呢。而且关晓彤爸爸对女婿相当满意啊。其实关晓彤爸爸在两人恋情公布前也经常提及鹿晗来着，关爸爸也出演了鹿晗和关晓彤合作的电视剧，饰演校长。这部剧在拍摄的时候还流出了好多路透照片，鹿关 CP 之间的互动都冒着粉红泡泡。片场休息，鹿晗盯着关晓彤化妆吻戏看着很甜蜜，啥青恋的视频里关爸爸搂着两个年轻人，笑容洋溢地说道，很开心和一群年轻人合作。关爸爸是不是在片场也被秀了一脸恩爱？众所周知，关晓彤和爸妈感情很好，从小拍戏爸妈都陪伴在身边，现在也经常一起出现在机场。关晓彤妈妈透露过，女儿一直挺乐意告诉她对谁有好感，爸爸态度就比较严格。前几年接受采访，关晓彤都据说爸爸希望他25岁才谈恋爱然后结婚，刚考上大学那会关爸爸也提到希望女儿大学好好学习不谈恋爱，没想到关晓彤刚升入大二时他就谈了恋爱，还在微博公布了恋情。女儿遇到合适的人，关爸爸也是很开明的父亲，支持女儿大大方方在20岁谈个恋爱。鹿晗和关晓彤这段恋情刚开始外界的质疑声就没停过，关晓彤才20岁，鹿晗是流量明星，承受的压力非常大，他们俩包括父母都应该预想过这情况，父母的尊重也是促成这段关系一个重要原因。鹿晗和关晓彤也算在关爸爸的眼皮底下谈恋爱，是不是说明鹿晗是通过关爸爸的观察考核的才放心让女儿和他走到一块，看来最开始就获得岳父喜欢，这个女婿可谓赢在起跑线。